穷鬼老公突然中了1000万，全家欢呼。下一秒，他直接将离婚协议甩到我脸上，签了吧，我终于可以和倩倩正大光明在一起了。寡嫂倩倩抱着刚满月的儿子，满脸得意，我和程武是真爱，要不是怕人嚼舌根，我们早就官宣了。官宣？那我算什么？婆婆公公也不装了，直接站寡嫂，倩倩给我们生了个大胖孙。你个不下蛋的母鸡，还不快签了协议滚出去！一向跟我亲近的大姑子也换了副嘴脸，要不是看你娘家还有套老婆小，我才懒得理你。现在程武中了彩票，你赶紧滚回你那破屋去，别赖在我家。面对婆家人彻底暴露嘴脸，我心寒签下离婚协议，决绝离开。还莫等领取奖金，他们开始超前消费，欠下100万债务。我不由得冷笑，他们还不知道孙成武买彩票的那家店是个假店，而我妈临死前留给我的老破小已经被列入非遗地区，价值1个亿。亲爱的朋友，你好呀。此刻的你是刚结束了一天忙碌的工作，正窝在沙发里放松，还是在某个安静的角落想暂时逃离外界的喧嚣呢？无论你身处何方，此刻请试着放慢呼吸，欢迎来到心灵小书馆。这里没有厚重的典籍，没有复杂的理论，只有一本本藏着温柔与力量的小书，和一段专属于你的与心灵对话的时光。喜欢我的朋友欢迎点击订阅分享。那我们故事开始。1000万，1000万啊！孙成武拿着那张彩票，手都在抖。我们发财了，真的发财了！公公婆婆激动的眼泪都出来了，婆婆更是直接跪在地上给老天爷磕头，老天爷开眼儿，我们孙家终于要翻身了。大姑子孙丽华也疯了似的在客厅里转圈，1000万，够我买10套房子了。成武，你可真是我们家的福星。就在全家人沉浸在暴富的狂欢中时，王倩抱着刚满月的孩子从里屋走了出来，她脸上带着得意的笑容，看向我的眼神里满是挑衅。成武，现在中了大奖，是不是该把我们的关系公开了？王倩故意提高声音，总不能让儿子莫名莫分的吧？我愣住了，脑子里一片空白。什么关系？什么儿子？孙成武看了我一眼，然后走到王倩身边，伸手接过孩子。对，是该给我儿子一个正当的身份了。你的儿子？我感觉天旋地转。成武，你在说什么？这孩子不是你大哥的吗？哈哈哈！王倩笑得花枝乱颤。杨平，你还真以为这孩子是死去的大哥的？我和成武在一起快2年了，要不是怕人说闲话，我们早就官宣了。2年？我倒退了几步。不可能！成武，你告诉我他在说谎。孙成武却直接从口袋里掏出一份离婚协议书，狠狠甩到我脸上，签了吧，我终于可以和倩倩正大光明在一起了。现在有钱了，我不用再装了。协议书散落在地上，几张纸像刀片一样割着我的心。我颤抖着手捡起来，上面的字模糊成一片。婆婆这时候也不装了，直接站到王倩身边。倩倩给我们生了个大胖孙，你个不下蛋的母鸡，还不快签了协议滚出去！我们孙家要有后了，不需要你这个废物了。妈，我不敢置信地看着平时对我还算不错的婆婆，您怎么能这么说我？我这些年对您不好吗？好，婆婆冷笑一声，要不是看中你妈留给你的那套破房子，你以为我会让成武娶你？结婚3年了，肚子一点动静都没有，要你何用？大姑子孙丽华也换了副嘴脸，阴阳怪气地说，就是，现在成武中了彩票，你赶紧滚回你那破屋去，别赖在我家。我感觉整个世界都在旋转，这些平时对我还算不错的人，现在一个个露出真面目。不对，
我突然反应过来，指着王倩，你刚才说和程武在一起2年，那时候你大哥还活着，你们这是通奸。啪！孙成武一巴掌扇在我脸上，我被打得眼冒金星。杨平，别给脸不要脸！孙成武恶狠狠地盯着我，你以为我真爱你？要不是为了骗你妈留给你的那点破房产，我会娶你这种货色。现在我有钱了，不需要你那破房子了。对，我们为了那套破房子，忍了你3年。王倩抱着孩子，满脸嚣张。现在不用忍了，你可以滚了。公公这时候也站了出来，指着我的鼻子骂，你个扫把星，占着茅坑不拉屎。倩倩一来就给我们家生了大胖孙，你算什么东西？我被4个人围在中间，每一句话都像刀子一样扎在我心上。我想起当初不顾父母反对，执意要嫁给这个农村男人，以为遇到了真爱，原来从一开始就是一场骗局。我颤抖着手在离婚协议上签下自己的名字，每一笔都像在我心上划刀。很好，孙成武一把抢过协议书。杨平，从今天开始，我们就没有任何关系了。王倩抱着孩子，得意洋洋地说，成武，现在我们可以光明正大在一起了。1000万啊，够我们过一辈子的好日子了。滚吧！婆婆指着门口，别让我再看见你这个扫把星。我没有再说一句话，拿起自己的包就往外走。走到门口时，我回头看了一眼这个生活了3年的家，心彻底凉了。等等，大姑子孙丽华突然叫住我，你妈留给你的那套破房子的钥匙呢？我冷笑一声，那是我妈留给我的，凭什么给你们？哼，小气鬼！孙丽华翻了个白眼，反正就是个破旧社区的老破小，留着也没用。我头也不回地走了出去，身后传来他们得意的笑声。走在大街上，我感觉整个世界都在嘲笑我。3年的婚姻，原来就是一场彻头彻尾的骗局。回到妈妈留给我的那套老房子，我瘫坐在沙发上，眼泪终于忍不住流了下来。就在这时，电视里传来了新闻播报的声音，本台消息，我县居民某先生喜中福利彩票1000万大奖，3日后将在市彩票中心举行领奖仪式。很快，我的朋友圈就被刷屏了。孙成武发了一条，感谢老天爷眷顾，1000万到手，从此走上人生巅峰。某些人还想分我的钱，做梦去吧。婆婆也发了，我儿子中大奖了，1000万啊！那个不下蛋的废物终于滚了，我们家要有新媳妇了。大姑子更过分，哈哈哈，有钱就是好，以后再也不用看某些人的脸色了，穷酸样真难看。甚至连王倩都发了，终于可以名正言顺做孙太太了。1000万的男人就是不一样。看着这些恶心的炫耀，我直接把他们全部拉黑了。第2天，我接到了一个电话，杨女士，我是市规划局的工作人员，您母亲留给您的那套房产所在的区域，已经被列入非物质文化遗产保护区，政府决定征收。我愣住了，征收？是的，根据评估，您的房产补偿金额为1亿元人民币，请您明天到我们这里来办理相关手续。1亿？我差点以为自己听错了，妈妈留给我的那套老破小，竟然值1个亿。我想起婆婆说的话，要不是看中你妈留给你的那套破房子，你以为我会让成武娶你？原来他们根本不知道这房子的真正价值。第3天，我拿到了政府的补偿款，看着银行卡里的数字，我深深吸了一口气。既然要重新开始，那就从买房开始吧。我来到市中心最高档的楼盘售楼部，销售小姐看到我穿着普通，态度很一般。请问您看什么价位的房子？最贵的，我淡淡地说。正在这时，售楼部的门被推开了，
孙成武和王倩手挽手走了进来，王倩怀里还抱着那个孩子。我要买你们这里最好的房子，孙成武大声说道。钱不是问题。他看到我的时候，脸上露出嘲讽的笑容。哟，这不是我前妻吗？怎么也来这里看房？你买得起吗？王倩更是讥讽道，就他，估计连首付都付不起。销售小姐这时候也势利眼地围着他们转，先生，您真是有眼光，这套顶楼复式是我们的镇楼之宝，总价500万。500万？孙成武愣了一下，这么贵？先生，这可是市中心最好的地段，而且是精装修，拎包入住的。我在一旁冷眼旁观，看着孙成武脸上的纠结。买？孙成武一咬牙，我买了。王倩激动地抱着他，成武，你真棒。不过，孙成武有些犹豫，我的奖金还没到账，能不能先交定金？当然可以。销售小姐笑容满面，您先交50万定金，剩下的可以贷款。50万？孙成武支支吾吾，似乎很为难。我站在一旁故意的开口，原来是个冲大头的装货，没钱就让开，这套我要了。王倩立马不干了，扑倒孙成武的怀里，撒娇起来，我不管，我就要这套，你倒是想想办法啊。孙成武为难了，抓耳挠腮。我转头看向销售小姐，我首付也不够，你们这边有合作的银行吗？我想先找银行贷点款。此话一出，孙成武立马抢我先到，这套我定了，去找银行来，我要办贷款。3天后，孙成武在村里最大的酒楼摆了流水席，我站在酒楼对面的咖啡厅里，透过玻璃窗看着那边热闹非凡的场面。整个村子的人几乎都来了，大红横幅拉得到处都是，热烈祝贺孙成武喜中1000万大奖。孙成武穿着崭新的西装，头发梳得油光发亮，正在人群中接受着各种恭维。王倩挽着他的胳膊，脸上的笑容都快裂到耳根了，手里还抱着那个刚满月的孩子。成武啊，你这是要发大财了，1000万啊，我们村出了个大富豪。成武，以后可别忘了乡亲们啊。听着那些恭维声，我冷笑一声，如果他们知道真相，不知道会是什么表情。正在这时，酒楼里响起了主持人的声音，各位乡亲，现在有请我们的大奖得主孙成武先生上台，让我们一起见证这激动人心的时刻。掌声雷动，孙成武意气风发地走上了临时搭建的台子。谢谢大家。孙成武拿起话筒，声音都在颤抖。我孙成武今天能中这1000万大奖，真的是老天爷开眼。从今天开始，我要让我的家人过上好日子。台下又是一阵热烈的掌声。就在这时，酒楼外面突然传来一阵骚动，让让让让！一个中年男人挤了进来，手里同样拿着一张彩票。那个1000万大奖是我中的。全场瞬间安静下来。什么？孙成武愣住了。你说什么？我说，那个1000万的大奖是我中的。那个男人举起手里的彩票，这是我在市区正规彩票店买的，号码和中奖号码完全一致。我心中暗爽，好戏终于开始了。不可能！孙成武脸色瞬间变得煞白。我的彩票也是这个号码，那就奇怪了。那个男人冷笑一声，请问您是在哪家店买的？就是村口那家。孙成武理直气壮地说。村口那家？那个男人掏出手机，我刚才专门去看了，那家店连正规的营业执照都没有，根本不是福利彩票的正规销售点。什么？台下瞬间炸开了锅。什么意思？假的？不会吧？孙成武脸上的血色瞬间消失得干干净净，手里的话筒都拿不稳了。不可能！他结结巴巴地说，我经常在那里买彩票，
经常买。那个男人嘲讽地笑了。那你以前兑过大奖吗？孙成武张了张嘴，说不出话来。确实，他在那家店买了这么多年彩票，连100块都没中过。我告诉你们真相吧。那个男人环视了一圈。那家店就是专门坑你们这些农民工的，平时卖给你们假彩票，反正你们也中不了奖。没想到这次运气不好，你买的号码居然和真正的中奖号码一样了。台下彻底乱了。孙成武，你这是在骗我们？还摆什么宴席？丢死人了！孙成武脸色惨白，整个人都在颤抖。王倩更是吓得抱着孩子躲到了他身后。不是的。孙成武拼命解释，我真的不知道那家店是假的，我以为我真的中奖了。现在怎么办？婆婆冲上台，声音都变调了。钱呢？我们的钱呢？什么钱？王倩也慌了。成武，你不是说1000万吗？孙成武彻底说不出话来。就在这时，大姑子孙丽华突然尖叫起来，完了，完了，我们已经花了好多钱了。花了多少？婆婆急得直跺脚。房子交了50万定金，还买了车，还有今天这个宴席。孙丽华掰着手指头算，至少100多万了。100多万，那个真正的中奖者都被镇住了。你们还没领奖就花了100多万。台下的村民们开始往外走，一边走一边议论，真是丢脸死了。假的彩票也敢摆宴席，这下好了，不但没中奖，还欠了一屁股债。眼看着客人越走越多，孙成武终于崩溃了，直接跪在了台上，大家别走啊！我真的不知道是假的，我真的以为中奖了。可是没人理他，酒楼里很快就空了一大半。我在对面看着这一切，心中只有一个字：爽。其实我早就知道村门口那家彩票店是假的，那个老板总是鬼鬼祟祟的，店里的装修也跟正规彩票店不一样。可是看着孙成武每天下班后都要去那里买几注彩票，满脸期待地说着万一中了大奖，我实在不忍心打破他的幻想。谁知道，他的幻想成了现在的噩梦。正当我准备离开时，突然看到酒楼的经理大步流星地走向台上还在发懵的孙成武。孙先生，经理的声音盖过了台下的议论声，您的酒席费用还没结算呢。孙成武这才回过神来，脸色更加难看。多少钱？您今天的流水席加上包厢费、酒水费，一共12万8千。经理拿出一张账单，请您现在结算。12万。孙成武差点从台上摔下来。这么贵？先生，您订的是我们最高档的套餐，还要了茅台酒，价格都是事先说好的。经理面无表情地说。王倩抱着孩子躲在一边，脸色煞白。婆婆更是急得直跺脚。12万？成武，咱家哪有12万？我现在没钱。孙成武支支吾吾地说。能不能先欠着？欠着。经理冷笑一声。先生，您刚才在台上不是说中了1000万吗？现在怎么没钱了？台下剩余的客人开始指指点点，这是要赖账，真丢人，还说中了1000万，连酒席钱都付不起。孙成武脸上红一阵白一阵，恨不得找个地缝钻进去。我真的没钱。他急得直冒汗。彩票是假的，我根本没中奖，那不关我的事。经理态度强硬。酒菜你们已经吃了，钱必须付。就在这时，酒楼里突然冲进来几个彪形大汉。经理点点头，对那几个人说，他欠我12万8，你们看着办吧。什么？孙成武吓得腿都软了。你们要干石磨？干石磨？为首的大汉冷笑一声，讨债啊！说着，几个人就冲上台去。别打我，别打我！孙成武抱着头蹲在地上，
我真的没钱。可是那几个人根本不听，拳头雨点般落在他身上。啊！孙成武痛得直叫。王倩吓得抱着孩子躲到角落里，婆婆和大姑子也吓得不敢上前。打了一阵，为首的大汉才停手，给你1个星期的时间，12万8一分不能少，还不上，我们天天来找你。说完，几个人就走了。孙成武躺在台上，鼻青脸肿的，衣服也被撕破了好几处。成武，王倩这才敢跑过来。你没事吧？没事个屁！孙成武挣扎着坐起来。12万8，我上哪弄去？正在这时，售楼部的销售小姐也来了。孙先生，您好。她满脸笑容。恭喜您即将成为我们的业主。您的房子什么时候付尾款？什么尾款？孙成武一脸茫然。您不是买了我们的顶楼复式吗？总价500万，您交了50万定金，还有450万尾款啊。450万？孙成武瞪大了眼睛。我哪有450万？先生，您不是说中了1000万彩票吗？销售小姐有些不解。彩票是假的，我根本没中奖。孙成武崩溃的大叫。销售小姐脸色瞬间变了。假的？那您的购房款呢？我没钱。孙成武直接摊牌了。1分钱都没有。那不行。销售小姐态度立刻变得强硬。合同已经签了，您必须按时付款，不然定金不退，还要承担违约责任。违约责任？孙成武感觉天都要塌了。是的，根据合同，违约金是房款的20%，也就是100万。100万？不光是孙成武，连婆婆都吓傻了。妈的！婆婆终于爆发了，冲上台就给了孙成武一巴掌。你个败家子，买什么房子？500万的房子你买得起吗？妈，我以为我中奖了。孙成武委屈地说。中奖？中个屁的奖！婆婆气得浑身发抖。现在好了，欠了一屁股债，12万的酒席钱，100万的违约金，你让我们怎么活？王倩抱着孩子也开始哭。成武，这可怎么办啊？还有车。大姑子孙丽华突然想起什么。你不是还买了一辆30万的车吗？对啊。孙成武差点忘了这茬。还有车贷。多少？婆婆已经不想知道答案了。首付10万，贷款20万。孙成武越说声音越小。天哪！婆婆直接坐在地上。我们家完了，彻底完了。我在对面看着这一切，心里只有一个想法，这就是贪心的下场。他们为了一个虚假的1000万，把自己推进了深渊。12万的酒席钱，100万的违约金，30万的车贷，加起来140多万。这笔债，他们这辈子都还不完了。都是那个杨平害的。王倩突然恶狠狠地说。要不是他，成武也不会这么冲动。正在这时，大姑子孙丽华突然手机看到手机上新闻。天哪！她激动地说。杨平娘家那套老破小被政府征收了，补偿款1个亿。什么？几个人瞬间瞪大了眼睛。1个亿？孙成武不敢置信地看着新闻。那破房子值1个亿？不可能。王倩也震惊了。那么破的房子怎么可能值1个亿？大姑子把手机递过来，你们自己看新闻。咱们县出了个亿万富婆，就是杨平。孙成武抢过手机，看了一眼新闻，整个人都傻了。真的是1个亿，他喃喃自语。婆婆也凑过来看，脸色瞬间变得煞白。所以说，我们为了一个假的1000万，放弃了真的1个亿。她的声音都在颤抖。新闻里还播放，亿万富婆大手一挥，置换本市最贵精装修豪宅。3天后，我正在新房里收拾东西，突然听到楼下传来一阵嘈杂声。透过落地窗往下看，
孙成武一家人正站在社区门口，保安不让他们进来，也不知道他们怎么找到我的。我们要找杨平，他住在这里。大姑子孙丽华在门口大声嚷嚷，他是我们家的人。婆婆也在一旁帮腔。我冷笑一声，刚准备关窗帘，手机突然响了。杨平，你给我滚下来！孙成武在电话里咆哮。装什么装？住这么好的房子，把我们晾在一边。我觉得好笑。孙成武，你脑子进水了？少废话，你赶紧下来，我们有事找你。我挂断电话，想了想，还是下去了，倒要看看这群人又想玩什么把戏。一出社区门，孙成武就冲了过来，我吓了一跳，他脸上青一块紫一块的，显然被人打得不轻。杨平，他一把抓住我的胳膊，你必须帮我们。帮你们？我甩开他的手，帮你们什么？还债。王倩抱着孩子，眼睛哭得通红。我们现在欠了100多万，你不能见死不救。我为什么要救你们？我觉得这些人真是疯了。你们欠债关我什么事？你是成武的前妻。婆婆理直气壮地说，就算离婚了，你也不能看着我们家破人亡。对啊，大姑子也跟着起哄。再说你现在这么有钱，住这么好的房子，那么钱你也花不完，不如把钱拿出来帮帮我们。我真的被他们的厚脸皮震惊了。你们脑子都有病吧？我冷笑道。我凭什么帮你们还债？因为我们是一家人。孙成武支支吾吾地说。一家人？我差点笑出声来。前几天是谁把离婚协议甩我脸上的？是谁让我滚出去的？现在又成一家人了。几个人被我说得哑口无言。杨平，你别这样。王倩换了副可怜巴巴的表情。我们知道错了，你就帮帮我们吧。错了。我冷冷地看着他。你错在哪了？错在和有妇之夫通奸，还是错在骗我2年？王倩张了张嘴，说不出话来。不对。孙成武突然反应过来，恶狠狠地瞪着我。杨平，你早就知道你妈那套房子值1个亿，对不对？我知道又怎样？我淡淡地说。你这个贱人！孙成武气得浑身发抖。你早就知道，为什么不告诉我们？告诉你们？我冷笑一声。告诉你们什么？告诉你们我妈留给我的房子很值钱，让你们继续骗我。可是我们是夫妻啊！孙成武还在做着春秋大梦。夫妻？我指着王倩。那他算什么？你儿子算什么？孙成武被我问得哑口无言。杨平，婆婆突然跪在地上，求求你救救我们吧，我们真的知道错了。对啊，大姑子也跪下了。平平，看在我以前对你好的份上，你就帮帮我们吧。连王倩都抱着孩子跪下了。杨平，我们以后再也不敢了，你就可怜可怜这个孩子吧。看着这群人跪在地上，我心里没有一丝波澜。起来吧，我冷冷地说。跪也没用。平平，孙成武也想跪下。别叫我平平，我厉声道。我们已经离婚了，没有任何关系。那你就眼睁睁看着我们家破人亡？孙成武红着眼睛问。家破人亡？我觉得可笑。这是你们自己做的，贪心不足蛇吞象，现在知道后悔了。可是我们真的会被打死的。王倩哭着说。那些要债的人说了，1个星期还不上钱就要我们的命，那也是你们自己的事。我转身准备走。等等，王倩突然叫住我。购房那天，是不是你故意的？我停下脚步，回头看着他。什么意思？你故意说要买那套房子，姬成武跟你抢？王倩越想越觉得不对劲。你早就知道成武没钱，故意诓他的，对不对？聪明，总算有人想明白了。所以呢？
我既不承认也不否认。你这个毒妇！孙成武反应过来，冲上来就要打我。我早有准备，一个闪身避开了。你们自己贪心，怪得了谁？你承认了？王倩瞪大眼睛。对，我承认，我干脆摊牌了，我就是故意诓你们的。你这个毒妇！孙成武气得脸都紫了。毒妇！我冷笑一声。那你们算什么？背着我偷情2年，骗我说孩子是你大哥的，为了我妈留下的房子假装爱我，这叫什么？我们……王倩张了张嘴，说不出话来。还有，我继续说道，村口那家彩票店我早就知道是假的。你早就知道？孙成武不敢置信。婆婆瞪大眼睛，冲过来要打我，被公公拦住。萍萍，我们错了。公公也跪下了。我们把养老钱都拿出来还债了，现在真的1分钱都没有了。养老钱？我觉得可笑，那也是你们自己做的。杨平，孙成武恶狠狠地瞪着我，你不拿钱帮我们还债，我们就不走了。你就是故意害我们的。大姑子指着我，你必须负责。负责？我差点笑出声来。我害你们什么了？是我让你们买500万的房子的，是我让你们摆12万的酒席的。杨平，你不能这样。王倩抱着孩子哭道，我们真的会被打死的，那也是你们自己的事。我转身准备走。站住！孙成武冲上来要拉我，我一个闪身避开，大声喊道，保安！社区的保安立刻跑了过来，这几个人在这里闹事。我指着他们，你们干石磨的。保安警惕地看着他们，我们是来找他的。孙成武指着我，他必须给我们钱。给钱？保安看了看我，小姐，你认识他们吗？不认识。我淡淡地说，他们在这里闹事，你们报警吧。报警？婆婆吓得脸都白了。保安掏出手机，你们再不走，我就报警了。我们不走。孙成武耍起了赖，他不给钱，我们就不走。保安二话不说，直接拨打了110。10分钟后，员警来了。怎么回事？员警问。员警同志，他们在这里闹事，还威胁要打我。我说道，我们没有威胁。孙成武辩解，我们只是想要回自己的钱。你们的钱？员警看了看我，小姐，你欠他们钱吗？没有。我摇头，我们已经离婚了，没有任何关系。员警看着孙成武，既然离婚了，你们来这里干石磨，他害我们欠了100多万的债。孙成武急红了眼。员警皱了皱眉，怎么害的？孙成武支支吾吾说不清楚。员警不耐烦了，说不清楚就跟我们走一趟。几个人被员警带走了，我在一旁看着，心里只有一个想法，活该。3天后，他们被放了出来，可是一出门就被一群要债的人围住了。孙成武，你的债什么时候还？再不还钱，我们就不客气了。我站在楼上，透过窗户看着楼下的闹剧。孙成武被打得鼻青脸肿，王倩抱着孩子躲在一边哭，婆婆和公公也被吓得瑟瑟发抖。我们真的没钱了。孙成武跪在地上求饶，再给我们一点时间。时间？为首的大汉冷笑一声，已经给过你们时间了，今天不还钱，你们就别想走了。说着，几个人又是一顿毒打。我端起咖啡，悠闲地喝了一口。他们以为中了1000万就可以过上人上人的生活，却不知道这一切都是假象。现在好了，不但没有发财，还欠了一屁股债。我看着楼下的闹剧，心里没有一丝同情，这就是他们应得的报应。今天的心灵小书馆到这里就要和大家说再见了，记得把这份温暖也分享给身边需要的人。
喜欢我的朋友，欢迎点击订阅分享，让更多人能在文字里找到慰藉。下一期心灵小书馆，我们会带着新的温暖文字与你相遇，不见不散呀，亲爱的朋友。